大家好，我是秋人。这一期视频咱们来总结一下效果链，顺便呢填一个咱们系列一开始的视频里面说的坑啊。那前面的视频咱们聊了一个音色里面不同的设备产生的影响，咱们聊了压缩周边啊，压缩的并联，音箱的并联，周边的并联，EQ Match 啊 Y Dry White 啊等等的内容。那咱们现在呢就来总结一下，咱们连接一个音色链，最后呢咱们以这个举例的数字的效果链，实际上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我这个示意的音色链呢，我是把基本上咱们聊到的事情啊都连接在里面进行了一个示意。实际上咱们做音色的话呢，用不到的部分啊咱们就不连接啊。那咱们数字的音色链呢，比较方便，能看得清楚啊。咱们琴的信号从这里进来，那这里呢我先加了一个音量的推子，这个推子啊我推荐啊大家都添加一个，方便咱们接不同的琴的时候能很快的调整，根据不同的琴的输出的信号的大小咱们能很快的调整。然后呢咱们经过了啊这些是相投前的一些效果器啊，比如这里我先放了一个降噪，然后呢我是采取了并联的方式啊，这里加的一个压缩，之后呢我在这里添加了一个 mixer， 所有的并联信号之后啊我都推荐呢咱们添加一个 mixer。 咱们添加 mixer 呢，一个是咱们可以方便很快的调整不同信号之间的比例，一个是呢咱们可以单独的去听啊某一个信号的情况，然后方便咱们调节。另外呢咱们也可以方便呢选择咱们并联的信号里面咱们用到哪几个不用哪几个。之后呢这里我又放了一个推子啊进行示意。实际上呢这一部分啊就是相投前的效果器，咱们根据咱们自己的需要呢在这里啊添加。然后这边呢我示意呢并联了四个相投，之后也是进到了一个 mixer。实际呢咱们用几个呢就根据咱们的需要，然后呢咱们也可以呢利用这个 mixer 呢咱们在不同的音色里面采用不同的相投去同时工作去并联啊，比如好比啊我这两个相投同时使用的话呢就是轻音和这个过载的并联。那如果说我这两个相投去并联呢，那可能就是啊英式的失真和这种啊德式的失真去进行并联啊，这个咱们就是举例一下啊。那之后呢由于这是数字的音色链啊，咱们就直接统一的进到了一个箱体模拟。如果有需要啊咱们在这里分别接上不同的箱体模拟给不同的箱头都是可以的。然后在箱体模拟之后咱们还是啊数字的音色链咱们直接在这里进行并联。这边呢干信号过来，我这里示意的放了一个压缩，那不同类型的压缩会有不同的染色等等这些问题呢大家参考一下我之前压缩效果器的视频。之后这里呢我示意放了一个 EQ， 那咱们如果需要调节干信号的 EQ 或者是咱们想做 EQ Match， 那就像这样在这里放一个 EQ。这边失声的这一边呢同样的啊咱们可以进行串联也可以进行并联。比如这里呢咱们 H3000 这个效果器和后面的这个混响它们就是串联的。那这两个混响之间呢它们又是并联的。这里啊咱们虽然是根据需要咱们选择串联和并联，但是一般来说呢如果是咱们同时使用多个混响，那一般来说混响与混响之间啊他们一般来说是并联使用的。啊然后后面咱们还是添加了一个 mixer， 咱们方便调节这个信号的比例。
之后呢，如果啊，咱们是一个单声道的输出，或者是一个立体声方式的输出，那咱们可以在这个干信号和湿信号后面，咱们添加一个 mixer 啊，咱们来调节干湿信号的比例。然后咱们可以再添加一个这个音色整体输出的这么一个 EQ， 这样呢方便咱们在不同的场地啊弹琴的时候呢，咱们可以根据场地的情况进行一个音色的快速的一个调节。那最后呢，咱们添加了一个啊总输出的音量推子，方便呢咱们在不同音色切换的时候，咱们可以让音色与音色之间的音量大小符合咱们的这个演奏的要求。然后咱们现在啊，这是连接了两条信号出来，是一个立体声。如果是干信号呢，其实很简单，咱们只要这么连过来就可以啊。那如果呢你是想使用 Y-Dry 或者是 Y-Dry White 的方式呢，那咱们后面的这一些呢就不需要添加了啊。咱们的等于干信号从这里直接出来就去连接音箱发声了啊。同样的湿信号呢也是直接从这里出来啊，看你是需要是接一个音箱，还是说要立体声接两个音箱，从这里出来就去连接各自对应的音箱了啊。当然啊，咱们要是说使用箱体的话呢，咱们后面还得去连接后级来驱动箱体。那这个呢就是数字效果链大概的情况。如果咱们使用模拟的设备去连接呢，有可能呢咱们就会因为咱们的信号啊，然后来添加一些额外的设备来达到咱们信号的走向的一个需求啊。那比如咱们前面的这些效果器呢，咱们可能就需要添加一个 loop 啊。那后边的这些并联呢，咱们呢可能就会需要添加啊 mixer， 或者是AB box， 或者是像箱头后面啊，咱们可能需要添加 lan out box， 或者是衰减器，或者是负载盒啊。那像这些呢，咱们之前的视频咱们都说了啊，咱们详细的咱们现在就不再具体说了。那最后呢，咱们来填个坑啊，在这个系列的视频一开始啊，我当时用了。这两个图啊来举例啊，这是这个 Slash 的一个现场演唱会的一个设备连接图啊，这个照片呢就是实际的真实设备的照片。当时呢我说啊，看完我这个系列的视频的朋友呢，希望啊大家以后再看到这种图或者是这种照片呢，咱们呢都能看明白这些效果链是怎么走的。东西看上去很多啊，但是呢咱们现在来填上这个坑，咱们来简单的说一下这个效果链是怎么走的啊。那我在这里呢，在咱们的效果器里面啊，以这个数字效果链的方式，我把它的这个效果链呢我给连接了出来啊，给大家咱们来说一下。咱们呢只以咱们刚才举例的那个图和照片看到的情况咱们来说啊，因为我也不是 Slash 的粉丝啊，我也没有研究过它实际上具体是怎么用这些效果器的，咱们就只以这个图片上看到的信息来说啊。咱们这里啊蓝色的这些模块啊代表的就是效果器啊、箱头箱体啊这些东西。那黑灰色的模块呢就是代表的如果咱们是模拟设备来连接这样的效果链，是需要添加什么设备啊，实际上在它的图里面也是有的啊。然后首先这里啊它图里面是放了四把吉他，那这里呢我就以模块起名字的方式啊来代替了。然后呢四把吉他呢进到了一个无线，无线出来先到了一个机架的挖音，然后在机架的挖音上呢会接出多个控制挖音效果的踏板，然后放在舞台的不同的地方，之后挖音
信号出来，经过了一个线路选择器，然后连接了多个放在箱头前面的效果器啊，像这个呢就是 BOSS 的八度效果器，这一个呢是由法兹八度效果的这么一个效果器，这个呢是清音的推子啊，这个是自动挖音，然后这个呢是个过载推子，那这些啊都是单块啊，然后呢这边的这两个呢，这是 LAN6 的一个调制类的啊机架，这是 LAN6 的一个延迟的机架，那这些呢之后咱们就进到了这些箱头，这些箱头呢咱们连接完以后咱们就能看出来啊，这个它是以这两个为一组，然后这两个为一组这么去使用的啊。那这边呢就是它自己的签名款的255，也就是 255SL 和2466这两个箱头放在一起去使用，然后呢出来连接到了一个降噪机架的降噪，然后这边干声出来连一个1960的箱体，这边呢是一个雅马哈的延迟的机架效果器，之后呢是一个清音推子，然后连接一个1960的箱体啊，这个咱们就可以看出来啊，它这是一组，然后呢出来的这个方式呢是 white drive 的方式。那像我看到的一些介绍里面说呢，这一组啊它主要是用来出失真的音色啊。然后这边还有一个2466，是一个备用。这边呢就是一组用的两个255，那这个255呢就是 255X， 就是白色的那个啊，不是这边的它的这个签名款黑色的那个啊。然后呢这两个255出来经过一个压缩，然后这边是干声出来接一个1960的箱体，这边呢接一个雅马哈的机架的一个综合的效果器，然后再去接1960箱体啊，这一组呢，那我看到的介绍里面呢，它主要是用来出清音的效果啊，同样的也是 white drive 方式啊。这边呢还有一个它的签名款的255，那这个是专门的连接了一个 talk box 啊，同时呢前面的这个信号出来，它还并联了一个，是在没有经过箱头之前，它并联了一个 DI 盒，然后这个 DI 盒呢是直接进到了调音台啊，这个就是它的这个整个的音色链啊。那像这里面的调音表、电源啊这些咱们就不说了啊，就是说音色的这些东西，所以呢，咱们像以后啊，咱们再看到像这些。看上去好像很多东西很复杂的这些，不管是线路图也好，还是说实际的设备照片也好啊，咱们像如果了解了之前我说的这些事情的话呢，那咱们就不需要再慌了啊，咱们仔细的去看一看，咱们其实都可以了解到这些音色链到底是怎么去使用的，然后咱们在以后自己做音色的时候，咱们可能就会用到这些方式，然后让咱们自己做的音色呢更好听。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谢谢大家的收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